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庆。很多人都好奇我们装备是要怎么样上这个车子呢？我们今天就说给大家看喽。这是我们全部的装备会带的东西，他们全部都要塞到这台轿车里面。等一下示范给大家看。第一个呢，一定是冰箱，冰箱一定要先进，因为它真的是完全会卡住。它会刚好。这个涂料。这是没的，不是没的吗？对，干嘛？这是什么？好啦，后车厢就这样子完成了。其实可以看到，还是真的有地方可以塞，因为我们大部分的东西都是放在前面。这里硬壳大的就是要放后面，那剩下的东西呢，就是这边，然后这个都要放在前面。然后，但是我们前面呢，后座还有2个儿童气座，所以大家看怎么塞喽。最下方2个就是地垫。地垫刚好卡在脚踏板的地方，放桌子，跟一个比较大的椅子。中间这一块就是放我们的工具箱，它刚好可以卡在2张气座里面。上方呢就放我们的电器，像电锅、手冲壶跟我的小冰块库，就是放这里面。另外一边最下面那个塑胶袋是如果收湿帐的时候可以用的，然后再放3张的折叠椅凳。接着呢就是最重要的帐篷了，帐篷放在驾驶座的后面，一边各一袋，这一袋是里面是抱枕，就是我睡觉一定要抱枕，所以这一袋是抱枕跟一个小毯子。那这一袋呢则是我们的换洗衣物。这一袋呢是常温食品，里面还有瓦斯啊什么的，然后最后再加上这个包包。好了，完成。然后后面我们还是尽量不要挡道啦。后面我们就放一些比较平的，像烤盘啊，就放在这边，然后还有一些有的没的，然后完成啦。你觉得每一次这样塞会很辛苦吗？不会啊。不会啊。那你为什么还想要换车呢？是你逼我的。我考量到安全性的问题，这没有办法啊。我已经跟他有感情。所以呢？我怕我那天会哭。其实我现在就很想哭。我每次想到要把它卖掉，我就很想哭。好啊，不卖啦，去退定金。好啊。屁！我不信，我不信，你根本就已经期待的有那个跳跃式的加入人家的社团了，加入新车的社团，你还在那边装哭？没有，我真的会想哭啊！这是另外一回事。拜托，我是个爱车的人，我不是一个把车当作交通工具的人。但是我觉得你现在讲这个，应该是我们要卖车的时候再录吧。
反正没关系啊，就来，就先跟大家讲说我们会换车，我们已经订好车了，大家期待一下。好啦，那今天你做 ending， 做什么 ending？ 就每一次我讲的啊。你每次都讲什么？你完全没有在 follow 我。这是什么东西？要订阅哦。不是这样。你说小青实际录影中，快点。小青，我不是小青。好啊，那你知道，你自己发挥。快点，不要拖鞋。持续露营中。然后呢？还没按赞的朋友，还没订阅的朋友，要记得订阅，还要按赞，还要开启小铃铛。这样好像在学别的，好智障。反正就是要订阅啦，要开启小铃铛啦，好不好？妈的。神经病。对啊，就这样，没什么好讲的。哦，还有那个 FB 粉丝团啊，跟 IG 要追踪，不是追踪我的不会更新，好不好？是追踪我那个谁，陈小庆的，好不好？那个谁，根本不熟啊。就这样，好，拜拜，再见，再见。